上车吧。嗯，我先跟你说好了啊，我跟全全从今天起都不会再坐你的车了。全全，上次小美是不是说爸爸的车特别酷？嗯，我们今天到幼儿园之后带她去兜风好不好？好啊，谢谢琴琪。来，全全，你怎么可以当小叛徒呢？米慧，你快上车呀！来，我是不会坐他的车的。行吧，那我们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这就过分了吧。